你的新宠物啊？啊，好你假死，好吧，装死。怎么充好这么多啊？这是你的新宠物是不是？它是什么？喂喂哇，可以仰卧起坐。对，我都是训练它的。酷哎，那叫什么名字？你就给它翻过来，然后再迎过来，然后给它吹在这里。那它叫什么名字啊？金龟子。金龟子。你在训练它、啊。哇，好闪亮哦！你有帮他打蜡吗？他什么时候还他自由？今天哦，今天就要放走他了、哦。要去喊那里给他放走，所以我要给他训练很强，然后一直跟其他对战，然后又可以结婚，然后又是可以生下一代。哦，原来如此，你的书桌好像有点乱，那是怎么出现的？这个先不要看。那就删了。好啦，这是你的金龟子，你训练好要。我还有一个家伙。要帮他自由就对了。